上个月1月20号，王征吉老师一行5人去了北海道拍鸟。王老师说，头几天都是零下15度，可惜没有下雪。王老师很喜欢拍雪中之鸟，以前还特别挑下雪的日子去福冈拍雪中黑鹂。这几天看着王老师传回来的照片，另外鸟友李荣天等一行也去了北海道，让我回想起12年前2011年与王老师去北海道拍鸟的情景，于是动手整理了起来。这是一个大工程。2011年2月16日，我们先到福冈拍黑面琵鹭，好朋友松本悟先生带着我们跑了好几个鸟点。20号到东京停留1天。21号飞川路，在川路站前坐巴士到鹤居的温泉旅馆。第二天一大早，天还没亮，就来到阴雨桥。远处溪水受温泉的影响，会产生迷蒙的美景。丹顶鹤在其间点缀着整个景象，生动有趣。虾夷偶尔也会来串场，更是令人赞叹。只是水汽的多寡，还是有点运气。太阳出来以后，就差不多要转换阵地了。伊藤丹顶鹤自然保护区是北海道相当知名的野生丹顶鹤喂饲场。北海道有将近1/3的丹顶鹤可以到此过冬。鹤见台也是鹤居观光实景之一，当时设施也比较简单，我们也只去了1次。
2月24号下午，我们来到驱邪路湖，住在一个很有特色的民宿，老板很亲切，在这里拍了3天的天鹅，记忆深刻。2月26号，住在川路阿寒町的一个民宿，一早起来，满地的积雪，有点兴奋。今天要去丹顶之里阿寒町丹顶鹤观察中心。阿寒町丹顶鹤的观察中心是必访的拍鹤点。丹顶鹤观察中心是阿寒国际鹤中心所属的单位，这里宽广的平台，后面有小山有树林，整个一个美丽而优雅的画面。丹顶鹤数量不少，进进出出。偶尔也会有天鹅飞入，但很快就会被园区的人开车赶走。这里拍鸟与赏鸟的人很多，大家紧盯着广场中丹顶鹤，抓取精彩的动作。当你看到有一只鹤张开翅膀，旁边一只鹤一直发出声音，那就是要交配了。下午2点是大家最期待的喂鱼秀时间。管理员在场内走一圈，撒下一桶活蹦乱跳的香鱼。这时，等在附近的鹰开始动了，利翅鹰、白尾海雕大举进攻，抢食香鱼。那场面，对第一次看到的人真是会不知所措，不知从何下手。尤其是我
又录影又拍照，真是一团乱。但是还好，很快就跟上了脚步，那真是精彩的时刻。狐狸也来了，他可是在旁边等了很久。这种精彩的喂食秀，非常可惜，不久就被取消了，说是因为禽流感的缘故。少了喂食秀，老鹰没有了，狐狸没有了，拍鸟的人也相对少了。虽然丹顶鹤依旧，但少了一个特色，有点可惜。罗臼是知床半岛南方海边的小镇，是拍虎头海雕与白尾海雕的圣地。冬天海上的流冰被推挤到港湾内，渔民带着拍鸟人一大早开着破冰船出港，在海湾的冰层喂食海鸟，为的是冷冻的下杂鱼，引来非常多的海鸥，还有为数不少的虎头海雕与白尾海雕。可惜今年到2月初，罗臼的港湾并没有出现流冰。虽然温度都在零下10几度，却很少下雪，没有流冰，也就没有虎头海雕、白尾海雕那精彩的画面。因此，王老师一行人只能去找树林间的海雕。2011年的北海道之行，每个点2到3天，跟着王老师拍得过瘾，又大丰收。3月3号，我们收拾行囊，飞往东京，停留了1天。3月4号回台湾，结果3月11号，福岛311大地震发生了，只隔了7天，老天保佑，真是难忘的一次拍鸟之旅。